关键吧，乱世小帅，看看狼人会不会再排到守夜人。如果狼人排到守夜人，守夜人能保平，我就给大家抽福袋。可惜不是，遇到的是个邦邦。遇到是邦邦的话，那不好说啊，那不好说。导演问我点事情，大家稍等啊。来看一下这边的一个开局啊，邦邦的话上来抓的是谁啊？抓的是教授。这边教授到现在一炸还没吃呢。抓教授，邦邦带金身。其实这个开局我觉得邦邦已经很难赢了，因为邦邦带了一个闪现，他这边要抓这个教授啊，他带的是个金身，而抓教授要花很久的时间的，没有闪现补这一刀。这边教授一顶可漂亮，就这些顶尖玩家，他们的教授你这一刀想要落在他身上很困难，你得骗很久，你得骗很久。所以邦邦其实更多的是要在丢炸弹的过程当中去把这个壳骗出来，找机会偷偷的偷一刀。来，这边镜头给到三家武神，砸个板子，金身一刀。哎，没想到吧，武神 surprise 啊，这个击倒，但其实这个击倒也已经晚了，大家看到没有？这要不是金身打一个震慑，这已经三台机了。你看现在已经三台机了，现在三台机对于穷者来讲，我觉得，还是趋向于一个四人开门战啊，还是趋向于一个四人开门战。古董商先来救一波，一起救援，佣兵也来了。两个人一起打，古董上线正面来吃了一炸，再一炸的话，这边棍子把你炸弹给打掉。虽然这一棍没有能补中，但是这波救人还是非常成功的，这波救人还是非常成功的。这波救完的话，我们看啊，穷者这边应该是哦，他们是安排佣兵去修最后台机子，让有打架能力的古董商。因为古董商而且还是跟那个咱家开黑的嘛，让古董商再来救也可以，也可以，也可以。这个局不好说，这个局我个人觉得，其实你让我看机子呢，我个人觉得会是一个什么呢，平局。就咱家被挂飞，让帮忙再留一个，但是他们是狼，一棍子把你炸弹全清了，这边再来一棍子把你炸弹清了的同时还把你人给晕了，能不能行了，真的能不能行了？这波救人史诗级救人，顶金身来扛刀，妈妈咪呀，这太过分了吧！斧头上还有棍，你金身交了，这棍子没 CD， 但我可以假装啊，棍子 CD 出来了，你炸一刀，密码机够吗？密码机应该不够，密码机不够，还行还行还行，那不对啊。那这波打完又不一样了，为什么呢？我这边挂飞子按家，你机子没好，我还能再挂古董商，古董商也没多少棍，我开门战还能够留出个底牌来切一波传送什么的，能摸起来吗？摸起来，这边炸一刀，好嘞，佣兵修机子。这边机子差的还是有点多的，对，我把你教授，教授估计以为这刀是骗刀，没想到，那这样的话，这邦邦要翻盘啊！打是打的真好，但是毕竟是路人局，他们的密码机还是没有能够形成那种就是职业四黑或者顶尖是四黑那种无缝修机啊。
但我觉得刚才这边四八七救人的那个画面，我们看视频的观众真的可以调回去来回的看，这波救人真的很帅。这边的话，教授要救人，佣兵机子压好，但教授这个救人不好说，并不好说。一刀往外打，密码机点亮。这边的话，一刀挨顶壳，漂亮。这一波要用雷，因为教授是一炸倒地，飞轮躲掉。这边古董商来，技能给到。半血古董商有飞轮加一棍，好像不止两棍吧？砸头，这个金身不敢，不想交，交了就平局了。邦邦这边似乎还想赢，但有一说一，其实他这个金身不交，万一这个四八七啊，一棍先甩，还行还行还行，但还有个飞轮，飞轮。哎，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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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可以可以，精彩精彩精彩。精彩